湿气流到哪儿，病就停到哪儿。在心总犯困，在肺总咳痰，在胃总胀满。不少朋友总被身体的小毛病却困扰，但是却不知道这是湿气在作祟。因为我们中医讲湿邪黏腻，容易阻滞气机。湿邪在体内呢还四处游走，因为气推着湿邪行嘛，停在了哪里，哪个地方就不舒服。比如说，我们今天就给大家说说这个湿气侵袭了心、肺、胃的3种表现。来，我们首先说湿气在心，因为我们中医有个病名叫水气凌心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因为心阳附属无权，这个时候呢，水气上犯叫水气凌心，也容易叫寒蒙心窍。这个时候呢，扰乱心神，让人觉得精神恍惚，注意力不集中，还喜欢犯困，甚至心慌心悸，也有浑身没劲儿。部分人呢，胸闷，胸口发沉。有人说，哎，我老觉得我胸口这没力气。这个时候呢，常常是心气不足导致的这个水气凌心，甚至有失眠的情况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考虑强心除湿，比如苓桂猪肝。我们再讲湿气在肺，因为我们知道肺主宣发和肃降，负责通调水道，就是人体上这个水液通畅程度是靠肺气推动来完成的。如果说这个肺气遭到了湿气的侵袭，就会影响肺的宣发肃降功能，出现频繁的咳嗽、咳吐痰，有的是清稀有白，喉咙里面黏不舒服，同时呢有鼻塞啊、流鼻涕啊，比如感冒、咳嗽。就常常是这种情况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参考宣肺除湿的，比如通宣理肺丸。最后我们讲湿气困脾胃，因为我们知道胃主受纳和复苏食物，是消化吸收的关键。当然，如果说这个脾胃功能被湿气所困，特别是湿邪困脾的情况下，就会消化功能减弱，吃一点东西胃里就胀，因为它运化不了啊，不消化，恶心呐、反酸呐、嗳气啊、大便不成形啊，甚至大便粘马桶啊。这个时候就需要和胃除湿，比如香砂养胃丸。好了，今天呢就讲到这里。如果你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可以打到视频下方，我来帮你解答。关注王医生，一起做中医传承人。